来了，来了，来了！快去吧！叔叔，叔叔，叔叔，我是你是谁啊？我认识你吗？小孩，叔叔，对不起，你这不好意思叫叔叔，叔叔干嘛？不认识你吗？我又不是你叔叔。这小孩，叔叔，我是小孩。叔叔，叔叔，叔叔，别叫我叔叔，我是你叔叔吗？少跟我套近乎。你这把我水果撞翻了嘞！快点，我只有2块钱了，是妈妈给我买文具的。看你这穷酸样，你要赔不起。 叔叔，叔叔还叫你，你妈怎么教育你的？叔叔，你刚才钥匙掉了，我只是想把钥匙给你。妈妈教育过我，遇到长辈要认真，捡到东西要还给失主。哎，小朋友，这个钱给你，拿吧。叔叔，妈妈说过不能乱拿别人的钱。就当是你给我上了这节善良课的学费吧。不用了，叔叔。